新订的牌子，在我拍视频的时候给它挂在车前面挡上。这啥呀？你看，说点啥呢？今天的热点。对了，小牛被封号了。哎呀，这帮人啊，借机会就抹黑比亚迪，说比亚迪干的。你是不是傻呀？啊？小牛说车比亚迪秦 DMI 车主啊，听懂没？不管他测出来那个是不是失速了，人家也不是黑比亚迪的。再说了，比亚迪自己那直播间没事都让你疯了，他自己都没办法。哎呀，正搁那咔咔直播呢，多少次了都。还有一点啊，如果比亚迪有这么大的力度，那什么什么这那的十八呀，又什么这那猴子啥，那不早就治理他们了吗？还能让他们逍遥法外到现在呀？真是的，就比亚迪人家销量咔咔的搞，就不太管这些事儿，实在忍无可忍了，法务部才出手。再说了，我认为小牛测的很多啊，他那个这嘴，说实话，那小牛那嘴也挺损，你知道吗？就有的时候他说咔咔咔，也说一些国产新能源车啥的，你像说蔚来啥的，那我都支持蔚来，那我那直播间都挂那个蔚来那风车，还推荐的。有的时候他整个顺口溜，这个不对啊。但是他也没黑过比亚迪，对不对？不可能是比亚迪干的，啊，就是有的时候小牛测试的那些东西吧，还挺好，大家也挺愿意看啊，啊。至于因为什么被封，有一条是肯定的，肯定是违反抖音平台这个自律公约的啊，这是肯定的，知道不？无病不死人，懂了吧？所以说以后大家说话什么的啊，也得注意啊。